3架飞机在执行紧急救援任务的时候，突然遇到了极度寒冷的垂直环状云团，输油管瞬间被冻裂，螺旋桨也停止了转动。还好他们经验丰富，安全落到了地面。飞行员打算出去观察一下外面的情况，不料打开舱门的瞬间，整个人直接被冻成了冰块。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科幻灾难电影《后天》。杰克是一名气候学专家，最近带领小队在南极洲做科研调查。今天他们的计划是采集一份地底深处的冰芯做研究。正当工作人员在钻孔的时候，一望无际的冰川突然发生断裂，好在他们运气还不错，没有发生伤亡。回去后，杰克在新德里发表了一场演说，他提出因为全球气候变暖引起的南北极冰川融化会干扰到北太平洋缓慢流动的暖流，让其停下。如果不尽快采取措施，地球将会再次进入冰川时代。可台下的副总统却不以为然，他认为现在的经济比环境更脆弱，还是应当以发展经济为主，毕竟灾难还遥遥无期。可让所有人都没想到的是，不久之后，全球各地都出现了气候异常，足球大小的冰雹在东京从天而降，造成了大量的人员伤亡。洛杉矶更是遭到了超巨型冷卷风的袭击，整个城市几乎毁于一旦。太空上的空间站也检测到地球上空出现了巨大的风暴云团。这时杰克接到了海德兰监测站的电话，他们发现有4个海洋浮标同时显示海水温度下降了13度，有可能杰克预示的灾难已经提前到来。杰克急忙向上级领导申请，想要使用巨型计算机分析海德兰监测站发来的数据，以此来预测未来的气候状况，却遭到了拒绝。没办法，杰克只能和同事一起进行人工分析。经过24小时的测算后，他们得出了一个令人绝望的结论：地球将会在6到8周后进入冰川时代。杰克急忙拿起报告去找副总统，希望他可以马上下令疏散北部城市，但副总统还是没当回事。他认为杰克只是在危言耸听而已。回家后，杰克打电话给儿子汤姆，让他赶紧回家，却得知他正和暗恋已久的同学小美在纽约参加百科知识竞赛。对儿子一番叮嘱后，他又急忙来到工作室分析数据，希望可以找到气温骤降的原因。最终发现是风暴的旋转把巨冷的空气从上对流层拉了下来，到时风眼中的温度会低到无法想象，而且还是3个超级风暴团在同时肆虐，1周内就会覆盖整个地球。等风暴结束后，地球将会进入新的冰川时代。与此同时，纽约遭到了超强暴风雨的袭击，整个城市的交通已经彻底瘫痪，自由女神像已经被滔天的巨浪淹没。没过多久，丰涌的海水直接淹没了这座城市。汤姆带着小美在洪水到来的最后一刻，顺利躲进了地势较高的图书馆里。没过多久，他们就透过窗户发现，外面已经被冻成了结实的冰面。幸运活下来的人们正在紧急向南迁移。汤姆急忙出去劝说，让他们留在室内等候，出去将会必死无疑，但根本就没人相信他。南部各州的人们在向墨西哥逃亡的时候，却遭到了墨西哥当局的拒绝，就像美国当年拒绝墨西哥人一样。杰克得到消息后，在2名同伴的帮助下，准备前往纽约营救汤姆。在汽车无法行驶的情况下，3人只能在暴风雪中徒步前行。期间，1名同伴不幸坠入商场，悬在了空中，眼看玻璃已经无法承重，他选择割断绳索，牺牲了自己。另一名同伴也因为过度劳累晕了过去，杰克只能用绳索拉着他继续前行。这时留在图书馆内的人只能烧书取暖。汤姆在微弱的灯光前向小美表达了自己的爱意，小美欣然接受后，2人紧紧地拥吻在了一起。这时历经磨难的杰克终于来到了纽约，风暴也已经开始慢慢的消散，变成冰凉的纽约重新沐浴在了阳光之下。随后杰克在图书馆中找到了汤姆，劫后重逢的父子俩紧紧地拥抱在了一起。最终他们一行人顺利登上了前来救援的直升机，各地的幸存者也得到了军方的救援。而在遥远的太空中，宇航员也发现风暴已经彻底散去，但北半球大部分已被冰封。经过这场灾难的洗礼后，地球反而变得更加清澈美丽。电影到此结束。记得马云曾经说过，今天是残酷的，明天也是残酷的，只有后天才是美好的，而且有很多人会死在后天的黎明。如果人类不尽快反思自己的所作所为，并采取有用的措施，那么我相信就连后天也将会是残酷的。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喜欢的小伙伴记得点关注，我们下期再见。